周伟雄曾经于2020年7月21号因高举写有光时的标语被指涉嫌违反港区国安法被捕，及后获准保释。他日前发文分享，指自己被捕之后曾经历半年时间保释的麻烦期，并指每次续保都会被国安人员询问很多问题，其中一次更加被安排同一名陌生的高级警务人员会面。周伟雄透露，在会面期间，对方只了解过自己在议会的发言、社交媒体的发文及社运组织中的发言，声称知道自己是一个理性和关心香港的人，相信我都不想香港乱，并要求周伟雄配合他们的工作，向国安部门定期汇报参加活动组织时的具体内容。周伟雄指可以理解国安人员从社交媒体、区议会会议记录的录音了解他过去的言论，但是对于他参与组织活动会议的发言，他都知道，这样令我极度心寒。所以他回应对方指国安法之后从哪里会有社会活动，亦都没有任何会议，并指自己并非活跃人士，在2018年已经退出街工，专注于地区工作。周伟雄表示，根据他的亲身经验，相信国安会向所有被捕或要求协助调查人士提出同类的要求。他认为在中共的管治历史来看，在未来的日子，香港只会越来越紧，国安为要保住存在价值，会不惜制造罪名放在被他们看中的人身上，并以此为由说明香港仍然有人死心不息要破坏香港的稳定和国家安全，否则他们就没有存在价值，所以大家要小心。喂喂，睇完咪走住啊，记得 like 啦、subscribe 啦，同埋揿钟仔先，撑我哋撑真相啊嘛。